我们今天要开着我们的2手长城炮，咱们今天穿越新疆墓道的天花板伊塞墓道，咱们正式出发。咱秉持着来都来了的心情，小杰达想上去看看，其实我也想上去看看。然后呢，我们给拉着上去看看。对，摆小点，对。这路真的好窄，给我们带了泥呀，乱呀。耶！我开上来了哦！好美呀！后面就是伊塞墓道最难走的 Z 字坡，狗都不来，但是我来，一把拐过去，是挺难啊。呀，刹不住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哇，还是软的。开车算啥？我徒步，真的是，路还是窄。给你来。